堆雪人。哦，看哪，下雪了。佩奇非常快乐地堆了个雪人。哈哈，看我堆的雪人多可爱呀。啊什么？你问乔治在哪？他就在这儿啊。猪爸爸减肥计划。哦，猪爸爸，你现在简直太胖了。你这样我怎么和你出门？看别人家的爸爸。别胡说了，佩奇，猪爸爸根本就不胖，而且非常苗条。哈哈，还是儿子懂事。来抱一个。嘿嘿，哎什么，哎妈，这等一下。可恶，我只是体重魁梧，根本就不胖。来人呐，上秤，今天我就要自证清白，堵上你们造谣的嘴脸。我根本就不胖，不胖。你该不会是急了吧？你才急了，我脾气一向很好。给你次重新组织语言的机会，我到底胖不胖？哈哈，当然不胖了，你只是身材魁梧，其实都是肌肉，根本不是肥肉。这还差不多。减肥第一步要运动起来。哦，猪爸爸，你平常做什么运动吗？运动。你想什么呢？我每天晚上都看牛跟红的频道来跳操啊。可以啊，跳起来啊。没问题，观众朋友们，擦亮你们的双眼，来，一二三，再来，一二三四。这他不是你吧？很明显把自己头像扣进去了吧？被发现了，很明显好吧。减肥第二步，饮食一定要合理，不然一切都是子无虚有的。喂，老板，创始新道理批大队友，快听我秒一下。你到底有没有听我说话？哦，我在听。说到饮食，哦对了，还有超市新推出的俗称热量炸弹，采用了100个巧克力溶制成的神巧克力。好土的名字呀。喂喂，这些减肥都不能吃啊，你在搞什么呢？买2个分你一个，随便吃，没有问题。第三步呢？第三步是什么？第三步跟我来，就这儿。呵呵，只是走两步嘛，这也太简单了，是不是前面的训练奏效了？你误会了，第三步在里面，就是进去后就会有两脚兽给你削皮去骨，到那时候你身上想有肉都难。进去吧。